我们是阿里山那边来的，所以我们大部分卖一些我们高山的东西，就像姜糖。姜糖那是纯糖，因为现在外面的糖大部分都是还原糖，它是二砂还原的。嗯哼，还有一些阿里山咖啡。嗯哼，对。您在这边店开了多少年了？三十几年。三十几年。对。哦，生意怎么样呢？哎，本来是传统，现在改造。嗯。本来是，因为现在台湾的菜市场啊，生意现在都变差了。嗯。所以你没有改造也不行。对，就是变比较文创。富字山中的招牌覆盖了原先写有富山行的老店招，相比传统的杂货铺，富字山中杂而不乱，显得清爽明亮。改装之前本来就是那边没有挂布，所以后面就会堆很多货，然后天花板本来是白色的塑胶皮，那他们帮我们把这个木头的质感弄上去之后，他就换了那新的，就是然后再放一些像是这边的这种那种货架，对，木箱、木头箱，然后喷上我们的 logo 之后，它的效果其实很大，感觉有档次。对。1987年出生的小叶，现在和父亲一起经营着这家杂货店，南北山货加文创的经营模式，帮助父亲告别了起早贪黑的辛劳忙碌，也让更多的人认识了从大山里走出来的这一家。像这个红糖的话，就是一开始可能我们就做更大的包装，那现在有把它做小一点，这样子客人就会更愿意去尝试。一开始少少的量下去的话，他们客人们也比较不会那么有负担。那可以，他们一试之后发现这个糖跟外面的糖不一样，他们就会一直回来回购。包装上呢，主要就是那个时候我们在做设计的时候，他们有做一个这个很方便的贴纸，就几乎所有的商品都可以试用。那就是贴了这个贴纸之后，原本以为贴了贴纸会相差不大，但是没有想到说贴了这个贴纸之后，大家开始会辨识我们的品牌，那就是大家会开始认这个贴纸，然后我们其他找到的比较好的商品，大家也开始说对我们这个品牌有一些熟悉，有这个品牌的概念出来之后，我们客人就会专程到我们店里来找我们的这样商品，那同时他们也愿意去尝试其他的。复古混搭的店铺，朴实厚道的店家，精挑细选的山货，公平实惠的价格，不经意间构筑了一篇迪化街的人情世故，即便我们远道而来，也会觉得似曾相识。我们现在做生意更有成就感，其实如果说利润或者是说销量或客人变多的话，那个都是附加过来的，就是主要是说大家认识我们，认同我们，其实这个对我们带来的肯定是更多的，就是其实现在就是做起来很有成就感。800米的迪化街诞生了许多台湾富商，创造了数千亿的财富，不论是纺织业龙头的台南纺织，食品业的光泉，还是在大陆众人皆知的旺旺仙贝、联华食品，都是从这里闯出了名号。每家店都有自己的故事，或成为传奇，或被人遗忘，或许这些就是迪化街被人惦念的原因。走去耍，看世界有多大。下一期我们将前往台湾新竹县关西镇的六福村主题公园，去感受台湾小朋友的童年时光。走去耍，看世界有多大，欢迎大家到六福村来玩。